狂风豪雨呼啸不停，澎湖岸边海水倒灌。27日晚间起，暴风圈笼罩澎湖，台风中心28日清晨靠近澎湖。杜苏芮台风威力不容小觑，28日清晨开始，澎湖就出现了12到14级阵风，七美海域更出现了8.5公尺的巨浪。风雨威力惊人，澎湖市区陆续传出灾情，路树倒塌，红绿灯被吹歪，甚至招牌铁皮屋顶被掀飞，还有人冒着风雨抢修冷气室外机。画面中可以看到民众冒着风雨直接站在高楼外，抱着冷气室外机固定被吹歪的支架，身上没有任何防护措施，险象环生，非常危险。澎湖27、28日2天都宣布停班停课，船只全面停驶，市区也几乎没有任何人影。气象局预估28日整天澎湖都会受到台风影响，民众还是减少外出，避免发生危险。